当你站在就业的十字路口，不知如何选择的时候，当你深陷情感困惑，不知如何面对的时候，当你身处竞争激烈的职场，不知如何脱颖而出的时候，当你迷茫在艰难的创业路上，不知如何坚守的时候，每天力邀成功人士分享人生感悟，与您一同成长在路上。他是一位在大学时就决定要创业的人，他曾在中国互联网刚刚兴起的时候就创办了中国大型综合门户网站焦点网。对于焦点网来讲，我不敢说同行业一定能排第一，但是数一数二是绝对没问题。他曾任搜狐高级副总裁、首席运营官，但他为了挑战自我，寻找属于自己的生活节奏而毅然辞职。很痛苦的一件事就是公司最重要的业务，一个星期我能花2个小时在这业务上，我觉得这种模式是不对的。奇异网在他的带领下，用不足一年的时间就发展成了中国第一影视门户，他致力于把它打造成为中国最庞大的网络视频公司。网络视频网站最终的前途不是一个影视剧分发的一个网络或者平台，它是一个媒体。他就是爱奇艺创始人兼首席执行官龚宇。本期节目，龚宇与您一同分享视频网站如何与对手竞争。现在优酷已经是上市公司，你会经常关注他们在资本市场的表现来调整你的步伐吗？我很少看，一个月看2-3次而已，因为这种看更多的对业务基本没有什么帮助。你是怎么分析这个竞争对手的呢？两方面啊，一方面看势，就是优酷的综合实力，从品牌、内容、团队等等等等，这个方面是全行业最优秀的，很多地方值得我们去学习，很多数据能看出来。比如说用户端的市场占有率最大，它广告收入市场份额最大，然后它的广告的收入的构成非常健康，是全行业最健康的网站。不像有的网站，它可能是就是短期内拼出来的，靠其他资源拼出来的。它主要是视频广告嘛，就是贴片广告，贴片这个是它主要的。对，贴片广告占主导，嗯，然后非贴片广告比例很低。像有些网站了，非贴片的广告比例接近50%，这个明显的不是视频网站的未来的发展模式。再比如说，这广告主的类型，像快消之类的，这个一定是视频广告，就电视行业的构成结构一定是视频网站的结构，有微小的差异不会太大。但是有些视频网站的这广告主类型的差异跟电视行业差别巨大，跟报纸接近，这就不对了。这个是非常理性的去分析它的市场地位。另外一个就是优酷的这个创始人 Victor， 我跟他有缘哈，因为我原来1999年建的焦点网，2003年卖给搜狐，就龚宇枪是代表搜狐作为谈判跟我谈的，价格是他谈的，价格是他谈的，但是我当时我们谈的主要问题还不是价格，主要是就并购以后的这个发展的模式方向策略等等，我觉得他是非常优秀的一个企业家，然后学习能力非常强，嗯，然后在技术层面的这种融资能力，对市场的判断这个也非常好，所以在这个人的这个方面，觉着他驾驭企业的这个空间还是很大的，所以我觉得就是综合两个方面吧，就是认为优酷应该是其就是说的竞争性强一些，叫做最大的一个竞争对手，或者说唯一的一个重要的竞争对手。那说的这个温和一些了，学习的榜样，学习的榜样友商，大家共同的把市场做大，相互一个促进吧。如果是竞争对手的话，那这个你弄什么他弄什么，那很清清楚楚，他到底什么地方强过你呢？我觉得首先他是先走了一步，他比奇异早诞生4年多的时间，将近5年的时间，所以他在品牌的知名度、品牌的积累方面比奇异是有优势的。然后第二，这种先走一步累积起来的先发优势体现在他先做 IPO，然后融资的渠道更畅通，所以融到的资金更好一些，就更多一些。然后第三，团队的积累靠时间的磨合积累，成熟程度要好一些。我觉得主要在这个三个方面，其他的都是可以完全忽略的，比如说流量啊、
内容的多少，我觉得这些都是非常容易就解决的。我觉得还自己还是想要创新，干的事情更窄一些，更专一些，那想清楚了，真的这种工作不适合于自己，还是就是离开吧。焦点网卖到搜狐这样一个大平台上去了，它带给搜狐了什么样的价值呢？我想从财务角度来讲，这是非常划算的一件事儿。是因为当时是 P 值按十几倍做的，也就是说收购焦点网的成本应该在未来十几年内就完成，后来我算了一下，大概不到三年搜狐就完成了。因为是爆发性的成长。另外一个价值了，是一个行业站住了，就是房地产新媒体的这个行业站住了，当然还有更多的了，它能带动对于这种垂直媒体的这种认识。我看到你在搜狐进步非常快哈，先买进去的时候是作为副总裁，对不对？后来是高级副总裁，后来是又首席运营官。其实那应该说搜狐非常看重你，然后给你很多的重任，但是我看到你干得很短就走了。我觉得不短了，两三年嘛，五年。我是说你首席执行官大概短一点。短一点，可能两年都不到吧。对，就是从商业合同来讲了，卖焦点的时候合同上锁定了我两年，本来刚入进去的时候了，你就想赶紧两年就走，两年就结束了。这个感谢两个人，一个是张朝阳，一个是 Victor， 就龚宇。然后为什么感谢他们俩了，就是他们俩对我特别信任。就是11月18号进的搜狐，算正式进的吧，然后第二年的4月份我就管广州公司了，就除了焦点以外就管搜狐的广州公司了，后来就管到搜狐的公司，我数了一下大概十几个。有的是管来是做一过渡，有的是管来就是为了让它大力发展的，有的接过来就是为了关门的。你比如说搜狐商城给我的任务就是关门的，这很难。你想想，那是一个零售行业，库存怎么办？供货商的欠款怎么办？客户的欠货怎么办？一大堆问题，所以非常难。但是也管过非常风光的，就是最后临离职前奥运项目，所以不断的去加新的工作，这种挑战感觉很好。但是另一方面了，就是很疲惫，就是发现太多自己不喜欢干的事情了，就是说职位跟这种回报都变得不重要了。我其实还是一定时间内喜欢的还是有创造性的事情，不喜欢重复性的，每天工作十几个小时，绝大部分都是重复性，而且是不愿意干的重复性的事情，想干的事情夜深人静的时候才有时间。当时张朝阳是CEO 啊，我是 COO 啊，就是日常业务的事情几乎就是我跟另外一个人王鑫，他去负责。简单的说就是市场销售他管，后面的运营我管。那张朝阳主要负责战略和一些个别的业务，比如说有一阵儿他负责搜狗博客，然后还一些娱乐，就是他自己关注的，认为是那个阶段最重要的工作，他去自己去做。但是我们看到那个张朝阳，是比较潇洒的哈。我没有想到你们后面的这样一些人是如此之累哈。你公司我走的时候3000多人嘛，我管1000多人，1000多人就是人数到一定的阶段，稀奇古怪的事情会特别多，光内部管理的事情就会特别多。占的精力太多了。主要这个行业是非常疲惫的一件事儿，就是本来很多事情不应该是我管，但是因为变化太快了，所以新遇到的事情只有大部分总是需要自己的介入嘛。很痛苦的一件事就是公司最重要的业务，一个星期我能花2个小时在这业务上已经算最多的了，同时我们的同业就是互联网行业某一个新的有创意的有创造性的一件事儿，你发现一个公司50人甚至是300人500人在干这一件事儿，而我下面可能只有几个人几十人在干这件事儿，而我每星期只能有2小时去干这件事儿，我觉得这种模式是不对的，至少对于我来讲是不适合的。虽然大的机构有它的优势，但是到创新型的这种事情的时候，大的机构是没有优势，是没有优势的。而又不是我想要的这种自己擅长的这种事情，
我觉得还自己还是想要创新，干的事情更窄一些，更专一些。他想清楚了，真的这种工作不适合于自己，还是就是离开吧。实际上，这个奇艺你也是相当于从零干起的嘛，是这么一个过程。你现在在这儿干的那种感觉，基本上是你想要的状态吗？完全是。其实我要的什么状态了？就是说节奏不快不慢，我希望什么样的节奏就是什么样的节奏。现在基本上是这样。我希望的是心态上没有大焦虑，不会是像做焦点网的时候，我十二月想到的是第二年春节一过没钱发工资了，这些人怎么办？那种焦虑是难受至极，是没法跟人说的一种焦虑，说出来就觉得好丢人，而且没有任何人能帮到我。那现在这没有这种焦虑，完全不存在，是我期望的这种状态。这件事儿就是自己没有定数，更多的是听别人，是别人在讲天方夜谭的故事，自己真信了。龚宇，你觉得你现在运营这样一个500多人的这样一个网站，你是觉得非常的从容得心应手呢，还是说你总是有一些焦虑，或者说有一些吃力的地方？你这问题问得特别好哈，我的答案是非常从容，但是不是说我没焦虑的地方。为什么是从容？就是这个是还是靠经验靠年纪。我认为过去这十几年在这个行业新媒体的行业，我该犯的错几乎都犯完了，花的冤枉钱太多了，现在该干那个就是不犯大错误的事情了。而且事实上从2009年底开始筹建到现在，真的没有犯大错误，小错误难免，因为很多事情还是这辈子第一次干，但是大错误真的没有犯，所以才能导致其在1年多的时间内迅速跻身于前几家这个视频网站。我特别希望能够听听这个犯错误的过程。举两个例子吧，一个是过度激进，一个是太过于保守。当时创业焦点网的时候，当时焦点网定位确定了，并且做的也算成功的一个阶段的时候，之前就关于这个冒进的这方面同样的错误犯了两次。1999年在3个月之内从10几个人能涨到100多人，那对你的管理能力是很大挑战。那时候毕业刚第3年的时候就在做这件事儿，所以从管理角度来讲，现在想起来非常的有问题，非常不专业，大家凭着热情在干活，完全没形成一个机制，不停的在开会，现在想起来绝大部分的会幼稚之极，讨论那些根本不需要讨论的事情。你要请到行业的专家或者说有经验的人，可能人家几句话10分钟搞定的事情，我们可能连夜讨论要讨论3天。这是凭热情干活的阶段。然后呢，到了2000年上半年的时候，我记得是11前吧，发现是错误的，然后迅速减员，我记得减到了50个左右吧，减了一半。对，这个不容易做到，因为减人是很麻烦的，非常痛苦。当时的情况，那是1999年到2000年，那个跟现在不一样。那时候我们公司的员工一半是从铁饭碗的单位过来的，所以裁员是非常痛苦的一件事儿。人家铁饭碗你给人动员的来这儿，号称自己是有前途的一个行业，但是过了半年你说这个业务不对，公司支撑不了这么多的队伍了，要裁员，心理障碍非常大。但是很不幸，就是同样的错误，等我们自己认为找到正确方向的时候，在2、3个月之内啊，从40几个人一下又涨到60、70人，然后没过1个季度又发现是错误的，再减。现在想起来后悔死了，就是同样的错误犯了2次，但是幸亏没有犯第3次。当时是为什么会急涨那么多人呢？就是你觉得那个方向是对的就需要人。这件事儿就是自己没有定数，更多的是听别人，并不是说自己有多笨，自己也笨，笨在了不是说自己想了一个天方夜谭的故事，是别人在讲天方夜谭的故事，自己真信了。别人说你花钱吧，后面的资金会很多，你花的越多别人会越愿意投你，然后你不管盈利状况，你做的规模越大，人数越多，你拿到钱越多，其实这都是严重违背这个商业规律的。
但是很可笑，当时一阶段，这社会上大部分人，大部分声音是这种错误的观点，小部分人声音很弱是正确的，这是冒进的错误，这是我自己的完全承担责任，现在心服口服。然后第二个错误，太过于保守，但是是无奈的，知道自己当时在犯错误，又不得不继续去犯错误的事儿，就是进了搜狐以后，进的前两年，搜狐的品牌、搜狐的资源投入等等，对焦点网来讲是爆发性的一个增长，非常好。本来房地产的一个新媒体是可以独立运作，可以有更大的发展空间的，但是是因为在一个大的机构中的一个频道、一个部门，受预算、受整体公司策略等等方面的这种框架的约束，太保守了。当我们跟竞争对手比，我们一个人，对方是1.5个人，是2个人，是3个人的时候，我们还有很强的竞争实力去拼打。但是我们已经变成了1:10的时候，没有办法，只有市场份额迅速丢失。因为那时候预算做少了，人员做少了，而且在一个大机构的体系下是不可能做大的，除非分出来变成独立的一个公司。那你当时卖的时候不是想好了吗？没想好，没想好就卖了，没想好这么多。而且现在想起来这件事儿，是这辈子第一次创业，很多事情是身不由己的。因为1999年到2000年互联网泡沫时期诞生的大量的网站，在2003年之前全死掉了，剩下的是少数。我们房地产网站，我记得我在收藏家里头超过50家，最后把焦点网卖给搜狐的时候不超过5家，就是说90%的网站都死掉了，剩下的已经是非常幸运的了。我带着感情这个原因啊，我不想去卖，但是作为财务投资人来讲，他觉得九死一生了，你现在有机会能够卖，那是不错的选择，而且不但没亏，而且还能挣钱的情况下，你就赶快卖吧。我只是感情，感情这件事儿是最没说服力的，我是说服不了投资者的，所以那就是作为这个更大的声音来决定这件事儿。但是现在想起来，感情这件事儿是一个直接的、表面的，它能决定这件事儿结果。你不卖，结果可能是对的，这个决定是对的，但是理由是不充分的。其实更多的理由应该理性的去判断。那么你一个大机构做一个垂直性很强的、很有行业特征的，而且需要地面的，跟高举高打是全国性的媒体、垂直性的媒体、地域性的媒体是完全不同的运作方式，那是不应该去并进去的，受这种大框架禁锢的。但是我当时说不出来这些理由，因为这些理由也是在日后的这个过程中逐渐的发现的，所以这就是一个严重的一个问题。如果不卖呢，现在是一个什么情况？我相信的市场份额比现在大得多，绝对是独立的一个企业和独立的一个这个新媒体。我不敢说同行业一定能排第一，但是数一数二是绝对没问题的。那如果是这样一个状况的话，其实你觉得会比现在更好吗？对于焦点网来讲一定是更好的，对于我个人来讲未必，是因为也许我就一辈子就去做一个这个领域的事情了，但是我现在我干到的，我觉得发展空间更大，而且现在年纪啊什么的，经历什么的，还希望多做一些有点挑战的事情，也许再过几年没有这种精神了，现在还是希望。